今天带你们看看海岛结婚搂大席的菜系究竟能有多鲜。开席还不到5分钟，近10个盘子10个空。老姊妹们哈，今天从家里走，俺们准备去露席了。刚下播，给俺哥急得一咔咔的，我快关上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走了，锁上大门，出发了。大姐这个油门都踩冒烟的，老姊妹们就为了带点大席，你瞅瞅，你看看三姨在这等俺们呢，赶个尾段进来了。这又是今天的主人公了啊！近距离给咱们看一下哈，海岛里搂大席都什么菜系？哎呦啊，南康康、三珍海味呀，哥啊，怎么样？吃了哪行？人手必备一个大皮鞋，南康康浪费了。看看多大个？比我手都大。老大了。南康康岛里这个海鲜，哎呦我的大油啊！怎么样哥，满足吗？还好。南康康的大鲍鱼，哎呀妈！姐你照吧，好，怎么样？跟就了啊！我觉得哈，我也就刚开动5分钟左右，现在咱们看看呢，全员开始打开包。哎呦我的妈，噼里扑啦走都挺快的。就这么跟咱讲吧，这个盘子能有多光，真是光盘行动，打包打的光还没陌生了。哎呦我这小一劲窜的，太正式了，真不错啊，漂亮。我发了小漂亮，小姨包打扮了吗？啊，没打包啊？没打包。小老妹儿，那看看小老妹儿俊不俊？老俊了。平常哈都不是庐山真面目。哎呦我还造一起，你看看这俩呢，干上了。你看俺家三姨长不良镜的头，我就问你，三姨给他们量一下，三姨。马上。打完，那我们这桌开始打包环节了，老姊妹们，你看看，大伙都吃不了多少，不要浪费食物啊，都给打包带回家。好，太好了！哎呦我吃大餐的，打包了啊！这里面都是好菜呀，大鱼大肉大虾呀，这个糖醋鲤鱼儿后来了。老好了啊！好了，好了，咱看看，哎呀我的妈，满载而归吗？满载而归，打道回府了，满载而归。啊，老毛啊，你把崽都哪去了？是不是就不做价？老姊妹们啊，阿姐又开始扫荡了啊！你看看，目前这些保温箱已经装不下了，再给咱看看，往这儿看，哎呦，这一堆啊都是要拿走的，扫荡了，扫荡，绝对是扫荡！哎呦我的妈！爸，等我结婚了，能不能也这么样打包呀？老姊妹们啊！出发前往老大家，这回出行呢，一方面是俺妈想孩子，想去看看孩子啊，另一方面是身体不太好，去往大医院去给他检查检查身体，装不完，根本装不完，后备箱里手榴满。下回请开2把大杠回来啊！我们到港上把这个小车开到港上，然后我们乘坐船出去。我们到进出岛啊，必经的一站，买俺们家一家4口的票，谢谢。我们现在行驶的这段路就是通往港上坐船的这条路，看到没？就有指示牌啊，登船方向。就把这个小车哈停在港上，等我们回来的时候开回家就行。我们要把所有东西卸下来，然后坐那艘船出岛去啦。那看看呢？哎呦，其他的交给我姐，我拿。走，就这一小溜道哈，我能卸好几摸。哎呦妈呀！王宇拿了一些炸弹回家，老沉了。姐，你怪带牌了，船都沉爆了，难瞅瞅。以前那个音都乌泱的，现在都没有音儿了。你看这个船上可以钓鱼哎，这个胖头鱼刚才还活，怎么不活了？老铁，啊活了。我们找了一个非常好的位置，穿堂风，你就站在这儿，你望着这个小风景吧。哎呀妈呀，老好了，而且老风凉了。我们出发了，看没看对面驶来的这艘船，是从我们附近的另一个岛上驶过来的。我们前往同一个港口，途中相遇了。之前不是给你们介绍过吗？
分钟的团程，我们到岗啦。每天的潮水不一样啊，就需要乘坐这个梯子下去。装上车，准备出发前往大连。每年最不愿意走的就是这条道，但是每年都得来。我们检查做完了，就等着下午1点钟来做一下，看看我爸这个复查结果怎么样。每天快马加鞭的，刚给我爸这个检查排上号之后，准备上楼去找老太太。看到了，这就是我为什么经常说家里孩子多的好处。我姐在跟我妈俩在这边。我最近老熬夜，我来量一下啊。本次测量完成。02号明显。给老头拉哭了。Later。啊，这边拿钱啊！爸，买小鸡鸡穿的。王大美，我带你去换个手机，走。别说楠楠偏心啊！俺给小老头买完之后，给王老大也买上了。爸爸，开心吗？开心。